一干疮出发，鱼口将生，不及治，必变身生疮，腐烂身体，多不救。人多以五湖散败毒，虽毒亦不可下泻，伤元气正多。苟减败毒药，又恐流毒，盖毒气入，因元气虚也。今又败毒以重虚，无论毒尽下泻，已犯虚虚，况以败毒，毒更难塞乎？益于补中攻泻，毒尽出，正无亏。用枣夺汤，参、归、苓、竹、石膏、大黄、银花、生芪一两，远志、生草、花粉三钱，柴胡二钱。一剂，泻恶物，掘土埋之。二剂，臭碎尽，减大黄、石膏加土茯苓二两，同前药煎。四剂必隐隐疮形陷皮肤内，再二剂尽消，再二剂不发。方用大黄泻毒，石膏清毒，生草银花化毒，柴胡花粉散毒。妙在更用参、芪、归、竹，以治人左志勇、战斧兼施，均生更振。少加气除，贼化为良，请明辨道哉。此方于石青叶，愿人留意。阴虚阳燥，加熟地数两，或玄参一两，余莫乱加。